2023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即将于4月20日至6月29日登场，而今年适逢迪士尼100周年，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将结合迪士尼100年庆典、无人机灯光秀。县长陈光复记者会上邀请大家前来感受澎湖花火热闹氛围，并期盼今年能突破120万观光人次。2、1，恭喜2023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迪士尼100周年奇幻庆典正式开跑。2023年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由澎湖县长陈光复、旅游业界代表共同宣布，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在4月20日正式登场。陈光复表示，今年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开闭幕场将以700台无人机演出迪士尼主题无人机秀，并加码200台演出澎湖主题无人机秀。另外还提高烟火规格，各场总计超过200种不同花色，创造历年最精彩花火秀。阮真欢喜吼，今仔日吼阮开始就是要宣布吼，阮的花火节国际花火节，甲迪士尼100周年的经典联合的花火活动吼。阮对4月20开始吼，一直到6月29吼，每礼拜拜甲拜四。拢有释放这个烟火吼，有非常特色，就是讲，阮有700架无人机吼，每一场有700架无人机呢，有迪士尼真侪图案吼，因授权甲阮合作吼，真侪图案吼，阮其中吼，佫有真侪像迪士尼的影片吼，阮有舞台表演吼，真侪，佫有3场离岛的表演吼，伫七美吼，伫吉贝吼，离岛万华哦，所以阮希望吼观光客较侪人来看这个悠闲水世界美丽海湾的澎湖，佫会当来参观阮的花火活动。陈光复指出，花火节期间因观光人潮，县府积极协请航空公司采取增加班机及加大机型措施，船运公司增加航运班次，每日运载量可望达6000人次。即马当然吼，一直拜托航空公司甲海运吼，航空公司会当从细架飞机70人座，会当用160人座，甚至180人座飞机来取代，阮也有希望因会当阮增加班机增加班。海运呢，阮可能对4月初开始每一日呢会当有2500人至3000人，对布袋来甲阮龙门呢，才1点钟尔，到马经才1点20分钟尔，所以这个运输量会当大量的增加。今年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除了烟火秀和迪士尼主题无人机秀外，还有精彩舞台表演、迪士尼主题系列商品等，欢迎游客到澎湖体验这1年1次的年度盛事。记者陈荣玉报道。